新年龄，请上轿。天啊，你叫你干一顶尔，啊，好新大哥坐，你要安怎？小王才骑马的随行。新宝叔一改错名，新王殿下有尊降贵，亲自登门访我，已经感慨一心，绝对不敢再占我圣境，甘愿多步随行。新县令，此去都城还阁有几十里的路程，你敢有法度忍受如此的中途跋涉？铁道殿下，宝叔九起三夜，上山下坡，十一为上，自信卡力，不输舅父，一定对得到。新县令，小王记得设立周文王，到渭水河畔放求穷处衙出事，上车替伊拖车。如今小王只是让轿给你坐，你就唔肯接受。你可是认为讲小王的生意不如先贤吗？殿下言重，新宝叔放求。那呢就唔免阁多讲，请上轿。殿下的心意忠诚，宝叔感激在心胸。如牙叔酒共表明，心无何得又何能？暂地。出去多少别离远，思己必须爱中原。多无见风比地远，以免连我相思断，以免连我相思断。剑阁大哥，三弟，殿下正伫咧等你，你就赶紧上轿启程啊！独处草民将命。殿下，请启程。